那啥子，回老家就是专门这一趟打笋子哎。我的路上都找到了，你看。先尝一点，甜不甜？明甜，走。这一片山都是我的。哇塞！姐姐，哇塞！好安逸啊！这样子老家雨水好嘎。甚至多红牛毛。这个没得这种。背后都站上那么多人。哪的别个弄包谷的。哦，稻草人啊。哦，这里多色。哇塞，这么多。色的还有哈就一大把了。我觉得我今天的家是被收了，瞬间觉得。高。我让我打电话通知妈妈，喊她快来这边。那边不是有？这边。要是把你仔细走他那边，咋子好跟我们办？因为我们要拍视频，他讲究我们，喊我单独去打个电话。静静的打绳子。走。哟，就是路边上，看到没有？已经长到快过路都过不到了。小伙伴们，这个声音好不好听？每回回老家跑几100公里回来，就是为了这一刻。开心的时候最重要。好开心嘛，是搬个绳子。啊，这个清洗夹子是千金难买的，晓得不？妈妈打电话来吃糖举起了。咋子？多不多了的？多得很，快过来，胖得很，喊你不跟我们走一路。那我过来了嘛。哎，快来嘛，快来。回来干饭个。哎，等一会儿咯，搬个绳子都。好嘛。好。我说你那个讲话的语气都是一样的。做嘴的啊。小声点嘛，他们听到。安不安逸？赶到妈妈来之前多搬点。还有那上面还有，我已经看到了。这根不搬了，太小了。下个雨，我们回来的正是时候。你看到没有？他都把你看到了。哎呦，这里的品质不得了，了不得这里。这一把安不安逸？这个，我都保不到了，这一包，这点就给，这点品质好。这片红豆都长出来。这个还有个。哇！你看我这一把丢下去就品质好了。快亲下马英子，妈呀，好懂老人啊！哎呀，我脸上都是麻印子，快给我看呀！这个的。哎呀，我这个衣裳全是麻眼身上发现。这个还是不安逸个。虽然没得蚂蟥，但是麻眼子多。爬就爬嘛，爬到身上它给你冷不丁的给你咬一口。真是。狗仔都痛麻印子。哎呀，太多重了，这一堆。这种不行。